关键，我操你妈！以他妈一个奸商出身，被革了职的七品官凭什么带着耀武扬威啊？田文静刚想站起来抽他耳光，外面的官员却跟着起哄喝彩：“要不是老四及时赶来一声呵斥，这追缴官员欠款的事情根本就没办法继续。”龙科多心想，幸好自己老师没被扣分，但这脱衣服晾伤800功劳的马国成就惨了，四爷让他把衣服脱光，他却捂得更紧。所幸叫人把他带到大街上脱个够，晚上老四把马国成领到老大面前，说不是自己不给大哥面子，自己奉旨追缴官员欠款，这才是第一天。这马国成进公然抗旨带头闹事，说罢便让大哥怎么处置自己看着办。可是老四前脚刚走出去，老大的人却报告说太子也借了户部50万元。可老大却说户部的账单上根本没有太子的名字，原来太子借钱从不自己出面，而是让刑部的黄体仁和萧国
可没等老四说出感谢的话，太子便拿出一张名单递给他，让他先暂缓几天这几个人的欠账。而这单子上正是黄体人和萧国兴的名字。此时老四还是太子一党，也就只能包庇。难怪今天问了这么多人，就是不问这两个。闭上你的臭嘴！你还想给老子惹的麻烦少吗？老大问他太子借钱的消息从哪听来的，得知是八爷的人透露给自己的手下人，老大立即意识到老八真是个无耻小人，绕着弯子让手下把这个消息传给自己，就是想借自己与太子向来不和故意挑起斗争。不过老大还是要利用这个机会整一整太子，于是便让人把黄体人和萧国兴不再追缴名单的事放了出去。第二天魏东亭老大也就坐不住了，他质问田文静同样是欠了国家的钱，为什么对自己逼债逼那么紧，而有些人却连问都不问。田文静只是按四爷的名单办事，哪能了解内幕。在魏东亭指出黄体人和萧国兴之后，田文静拿来名单核对，发现根本没有。他询问户部的书办到底是怎么回事，书办却让他到里屋去私下里说。就在这儿说，黄体人和萧国兴欠了国库的银子一共50000两。那为什么不上清单？这个去传黄体人萧国兴问话。这是传到太子耳朵里后，立即找来老四问话，并且不分青红皂白的把老四骂了一顿。可怜老四也的确不知道田文静传唤了那两人，但太子却指责他揣着明白装糊涂，分明是觉得自己这个太子不讨皇阿玛喜欢，所以才会出卖自己另捡高枝。我胤禛的为人您是知道的，从来都是按照朝廷的章法办事，这次我昧着良心把你的几个人从名单上抹了去，不就是为了维护您这个太子吗？不就是为了维护朝廷的安定吗？既然有人把黄铁人萧国兴捅了出来，他们就得还债。事情闹成这样，太子就更加着急了。那50万欠款就像树上抓不完的知了一样，聒噪的叫声让他的心里烦躁不安。可是就在他一筹莫展急的团团转时，斗奴才却带来一个能够让他摆脱困境却又足以让他毁灭的好方法。吏部有几个地方官缺空在那里，有几个人愿出钱买那几个缺空。他们愿意出多少钱啊？一个是四川盐差道的缺，有人愿出15万银子；还有河南布政使的缺，也有人愿出15万银子；再有几个不大不小的缺，都有人愿出5万银子。这几个缺如果都落实了，一共可以收到50万的银子。太子一听这主意，怕是给自己私人定制的吗？这50万两的银子不正好填上？于是便让这几个人立即安排出售官位。可是吏部官员却把太子发给吏部的军玉拿给八爷，说这几个人都是通过黄体人的路子花了大价钱拿下的这些职位，就按太子的军玉办吧。要不要报给皇上？不，给大阿哥凑个风就行了。这